最近在瓜地马拉举行的世界巧克力大赛当中，据说当时大会主席说，哇，台湾巧克力真的来势汹汹，因为世界最佳黑巧克力来自台湾屏东的东港。但是大部分的评语是平衡的非常好，就是说不管它的酸香甜或是它的口感，然后或是它的烘烤，这些都平衡得很好。所以这是许华人的62%黑巧克力之所以获得世界巧克力大赛亚太区金牌评审的说明。许华人说，特别是屏东内埔的可可豆风味引起评审注意，跟其他国家这种传统的产区的味道都不太一样，它有点带像榛果啊，然后有点像橘子，或是像蜂蜜，然后还有一点咖啡味。对，所以还有一款同样是屏东内埔可可62%，但含有巧克力碎粒，前进世界大赛总赛获得铜牌肯定，就是它是很多很多重的刺激，包含融化啦，包含咀嚼啦，这样，然后很多香味一直不断的迸发出来，然后包含到吃完之后留在口腔里面的这个香气会持续半个小时，甚至到一个小时那么久。才第二次参加国际赛，没人想到许华人能有这样的好成绩。他本来做的是资讯管理，一次派驻上海，却带来人生转弯。在上海吃这个世界各国的料理，那慢慢吃出兴趣，然后才认真的去思考，就是说，我有没有可能去投入这个餐饮的行业？还好家人支持，不觉得他的大学白念。妈妈还提起他小时候的一件事，他说的就是我小时候就跟他讲过，说我长大要出一本教人家做菜的书，可是我其实自己都忘记。对烹调的喜爱，原来只是一度遗忘了。那么家里经营着度假村，刚好让他一展身手咯。许华人还是按部就班练功，去高餐念了研究所。然后这个用了一些意式综合香料，还有可可豆的碎粒在里面。黑尾鱼大腹、水果沙拉等等，许华人都点缀上巧克力当香料。当初他是因为想用在地食材入菜，发现原来屏东有可可。这个有着一大家子鹅跟火鸡大摇大摆的可可园，是许华人的重要伙伴。你觉得它天气变冷有什么影响？其实它可以接受温度不要太冷，像下雪的话应该就还好。可是像昨天这样突然变冷，我觉得还好，花不会掉是吗？还好，没有什么掉的。就怕雨。因为它这个叶子很大，它那个风一吹，有没有？它枝条就一直扇久了，它就断了。我们是在年初去拜访的，可可园已经开始今年的防台准备，除了绑绳固定，一些枝条也要趁早锯掉。林一平是可可园第二代，出外闯荡一阵后，回家接手爸爸的可可园。而说要退休的林爸爸，因为就住旁边，也还是常来关心巡视。其实想顺便让阿伯心里抽痛一下。没啦，因为我们这样子哈。因为阿伯已经就是先比我们先管理这个，已经管理了3年了。所以你知道他想要去，他一定会去。哦，我舍不得，心里很痛。结果是女儿比较舍不得。亲爱的。难免啦，林丽萍在这园里也投注了不少心血。几个国际知名的可可产区，许华人都参观过。他说，大概就只有台湾农友顾树像在顾小孩，时时呵护。你要说辛苦，其实每个工作都蛮有自己辛苦的地方的，只是辛苦的地方不一样。像这种可可，你就要去了解。
它的相关知识。种植是专业，果实采收后的处理也是专业。徐华任当初就是发现农友们不容易多方兼顾，所以从本来单纯找食材，一头栽进巧克力制作的世界。吃过国外的很厉害的巧克力，然后就会想说，哎，台湾的巧克力，台湾这么难得可以种可可，然后那有没有可能把它做到像国外那么厉害的水准这样子？然后所以就想说自己来试试看。要做的功课当然不少，找书、上网，甚至出国去专业的巧克力学校上课，找大师请教。许华人说自己很幸运，碰到的职人都不藏私。因为我们发现做可可巧克力这个行业的人，大部分都大家都蛮快乐的，对，然后都很好相处，对啊，而且长得都很年轻，都猜不出来年龄，对，是因为常吃巧克力啊。对，这个吃还从取出可可豆这一步就开始。像刚刚这颗有点土巴辣的味道，然后它有些会有龙眼味，有些有荔枝味，然后有些这种花香味或是蜜香味会比较重，每一种味道不一样。就是，然后我也会看它的咬开来的那个剖面的颜色。有的是偏白色，然后有的深紫色，有的白紫相间。对，这也是品种里面很重要的一个基因的影响。一车的可可果，原来味道也像颜色那样缤纷多样。许华人说，这是台湾可可的一个特点，却也是有待克服的一个关卡。几乎所有农友都搞不清楚自己园子里的可可树有哪些品种。刚刚在林丽萍园子里看到树上都编了号码。许华人说，总该一步步往厘清品种的路上走，不然接下来发酵这一步，品种之外的变数就已经很多。那香蕉叶的背面很多那种酵母菌，天然就对对对，可可的发酵就靠这些酵母。我们有试过芭蕉，其实也 OK， 会不一样，对，因为酵母菌太千变万化了。温湿度也会带来变化，还有第一阶段厌氧发酵时间的长短都会让风味不一样。最近啊，第六天哦，哎呀，这样子啊，那个可以吗？我会测试一下。这一桶里的可可已经几乎看不见白色果肉，都被酵母菌分解掉了。而所谓测试，许华人拿小刀剖开几颗可可豆，看他那个。吃进去的那个颜色，然后还有它的膨胀的程度，然后也会吃它的味道。我们学着许华人尝尝这些可可豆，已经不像刚取出时那样酸酸甜甜像水果了。热热的，现在很像，对，然后很像葡萄酒醋，然后有那种香气，就是我们熟悉的巧克力香。不管是水果味啊，然后一些类似糖蜜类的味道，可能会有一些花香味，也有一些那种大地的味道，像菇类的味道或是坚果类的味道。所有的我们在巧克力品鉴的时候会吃到味道，其实大部分是来自于发酵这个阶段。另外，巧克力很多的营养成分也在这个阶段产生，前提是要发酵的好。许华人也经历过很多试验失败再试验的过程。然后，但是那个都是很重要的过程，就是以后就知道说这样子做会导致这样子，就知道哪些路会导致失败的。不只知道怎么避免失败，其实也学到在一些看来失败的时候寻找调整的空间，这就要掌握晒豆之后的烘焙了。可是也不能太重，而是我们要追求大部分是豆子本身的风味跟发酵出来的风味。那这些香味物质其实大部分是挥发性的，对，所以它必须要就是说在
低温，然后短时间尽量烘到有这个，就我们讲酶那反应或是焦糖化反应，有产生这个反应之后就好了。而这个好了，稍纵即逝。我也是闻味道，闻味道，闻味道，然后吃那个也是吃这样子。你要闻看，很香。这股香别让杂味掩盖了，所以接下来的研磨除了加糖或者以可可脂调整滑顺度，没有其他添加。台湾的土地上既然能长出好品质可可果，这场风味的接力可不能掉棒子。所以例如说法国的葡萄酒可以称霸全球，就是因为有这样子风土的概念。其实常常会跟我爸讲这件事情，你讲好不好吃，你讲健不健康，一句话就讲完了。但是你讲风土，你讲品味，永远都讲不完。讲不完就会有无穷的趣味，市场行销上也就永远有话题。许华人的太太林婉婷之前在珠宝精品行销有多年资历，前几年也开始投入为台湾巧克力打拼的行列，而且也跟着许华人的脚步去上了品鉴师的课。考试是最痛苦的时候，他会给你很多可能四五种的巧克力，然后你去测，你去吃，然后你去告诉我们说，哦，可能这一款它的烘的温度可能高中低，你把它选出来。我们就有意大利的同学，他就补考了两次才过，而且他还再去上了一次课。对，而他们夫妻两人在我们采访时还是亚洲唯二高阶巧克力品鉴师，一整个长桌不够摆的来自世界各地的巧克力只是他们功课的一部分。对呀，我们都是用巧克力当那个货币。对，就拿一块我们的去跟人家换人家，跟古代的玛雅人一样。对，我们真的都有吃哈。对啊，都有开过。那不会吃灰头吗？我一开始会，但是后来真的是要训练出来，到后来就是，就不会了。对，我现在只要吃过的，基本上我都可以跟你讲它有什么味道。更重要的是认识什么是顶尖的味道，然后尽力去并驾齐驱。因为本身自己就是个爱吃鬼，所以吃到好吃的东西真的会很开心，然后会想要自己能做出来。现在许华人已经做出不止两款得奖巧克力，在地农友种出的有机玫瑰，还有屏东特产的樱花虾，是他另外两款得奖巧克力的主角。当然有一个最高的原则是，我希望大量的用我们台湾或是屏东这边在地的食材。很多这个国外的大师来，都是看到我们就说，哎，你就是那个做虾子巧克力的人，而因为这个而认识我们。巧克力是这样的充满趣味的食材，许华人不希望台湾乡亲们错过。同样的，台湾巧克力独特的风土滋味，他也希望国际间有更多人认识。大家的商业竞争其实非常激烈，但是其实大家剑已经都磨得很利了，只差没有跨出去那一步而已。所以如果有机会，只要语言能通，其实我们跨出去到外面之后，大家都会非常惊讶，哇，你的产品怎么那么好？你的包装怎么那么漂亮？你的整个行销或是品牌怎么做的那么好？对，就是国外在欧美，大家都很惊讶说，说哦，原来台湾有这么好的产品，这么好的品牌。当然，打造品牌已经不容易，更何况要在满是知名前辈的国际市场争取一席之地，绝对不是条轻松惬意的道路。所以那个都是一些过程而已啦，就是当我们知道目标在哪里的时候，我们知道最顶尖的是能做到什么样子的时候，那我们就是一直往那个路上去迈进。那当然这些失败都是有一些困难问题，失败都是必须的，我们也才知道以后怎么做会。又或者许华人夫妻俩有提振士气的秘密武器，就是他们的巧克力。巧克力含有让人心情愉悦的成分已经有科学实证了，而各式风味变化带来的探索趣味更是无穷无尽。